还魂的编排，其实八个星球都有自己的一些特色。他们一开始在选人到这个星球的时候，其实都有设定好说，他比较符合这个星球的人设，认同了这个星球的特色才加入嘛。所以他们基本上就会有一个共识或一个基础的认知，所以就很容易有团魂。那我们剩下的只需要把每个星球的那个特色从动作里面去延伸出，假设说他这个星球是比较 man 的，那我们就往 man 的方向变，这个星球是比较酷的，那我们就往酷的方向变，他们团魂就会非常的明确。木星他们每个人都很高大，那他们每个展现出来当然就是他们手长脚长的特质。那他在做编排的时候，其实他们做很多动作的时候都是做比较大的东西，对，然后简单好看。金星的话他们比较美，那我觉得我在编排的时候会强调线条的美感跟画面，让大家可以看到就是金星每一个人的特色。不说话却有很多想法，想勇敢却又感到害怕，笑着笑却又泪如雨下，就在这个时候彩虹划过天空。那土星不用讲，就是舞蹈担当了，相对于其他星球来讲，他们的舞蹈片比较难。这不算个问题，他们习惯沉默聆听，遵守条列好的规定。 We know this patient just follow the rule， 同样的问题同同样的答复。天王星他们每个人都很会 rap， 在这一件事情上面的时候就会比较酷炫，然后他们在这个编排手没走的时候比较有国王王架势巨星的感觉，对，所以我们在编排上面的时候，其实我让他们一直呈现一个高高在上、高攀不起的那种巨星感。再来是火星，因为他们是比较像野兽，其实他们的歌曲内容其实是偏恋爱，一个炙热的心，很像就是美女野兽那个野兽，他拿一朵花然后去吸引那个女主角的感觉。接触到火的时候，你会感觉到很热，所以他们是一群很 man 的野兽，印象中应该是蛮有肌肉的。我觉得里面有一个蛮有野性的那个夏普良，可以特别去搜寻一下。那他们就是一群很 man 的大直男这样，但是在歌曲上，他们又带有一点点绅士的感觉，东西就会比较有线条，然后但是又会有力气跟速度。所以大概是在线条跟力道跟速度感这一件事情会比较强调，因为就跟火一样。海王星的话，其实他们是集合了很多星球的一些特色，那他们自己本身他们自己也很喜欢韩国，对，然后他们的特色的话，我们会觉得他们是简单好看，可以偏向更韩一点，对。地球跟水星的话，其实水星它会比较年轻，所以相较之下跟地球比起来的话，他们更活泼更可爱一点。如果喜欢那样子可爱的男生，就正好他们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例子。地球的话，邻家男孩他还会多一点甜甜的感觉，所以他在做编排的时候，他会做一些比水星再更成熟一点的甜甜。일단컨셉은그아이들실력이랑매력을장점으로승화시킬수있게끔만들었는데일단수성같은경우에는국민남동생이되길바라는마음으로학교에서인기많은친구들의컨셉그냥발랄하고귀여운느낌의컨셉을잡았고요지구는수성친구들이학교를졸업하거나성인이된느낌이라고보시면되는데조금더성숙하고만인의연인이될수있는퍼포먼스를잡았습니다
성은올해가호랑이해잖아요그래서좀더강하고자신감있게표현할수있는멋진퍼포먼스들인데이제토성에는춤을잘추는친구들이많이있어서아마잘표출될수있을것같고요해왕성은노래와춤이전부다될수있는올라운더친구들이많이있어요그래서자신의매력들을조금더퍼포먼스적으로표현을할수있게끔컨셉을잡았고요목성은주위에서저희가흔히볼수없는피지컬을소유한팀이라서그피지컬을장점으로승화시킨안무를만들어봤습니다안무를짜기전에일단저희가노래를듣잖아요그러면은거기에어울리는이미지상황그리고장소등을한번그려봐요그리고이제그매력을살려서대형과안무들을짜게되고요그리고센터를정하는거는댄스팀이랑제작팀그리고노래팀음악팀이전부의견을내서통틀어서저희가센터를정하고있습니다第一个听到这个歌的时候，活力，原子少年的特色，这是我们给他这个曲目设定的。我们也想要呈现第一个原子少年给观众的感觉是什么，所以我们在做舞蹈编排的时候，我们就有设计舞蹈的难易度跟动作的设计，都是有偏向于大家想看到什么样的原子少年。我们那时候有做一些甄选，就是80个人每一个一个都上来跳。那我们其实挣扎了很久。因为其实选80个人里面选出精英，我们那时候选了16人，16个人里面要再选精英的精英，其实这真的都是超难的。因为每个选手其实都有每个选手的特色，跟可不可以吸引观众上的特质。那我们用这些方式评估下来的时候选出来的。编排是一段 break， 跟参与一些副歌的修改。主体的话是韩国方编的。那我们这一次在开场舞的部分，主要是设计舞蹈跟敬畏的结合。我的位置可能是在舞台上，有80个人，然后人很多嘛。那他们在中间的时候，有时候是一下这边，一下这边。那过往的话，敬畏可能都是用切的，但为了这一次，就是让大家有一个不连断的感觉，会针对说，哦，我现在拍这边，然后我走到这边，然后人再走过来到这边，然后我再直接继续拍，就会比较做一镜到底的方式去做串接。然后在视觉的呈现上，他们就会有一种哦，一直看东西就一直跑出来，一直跑出来这样。我们每次我只要教舞教到后面的时候，他都会抽筋，我们就没有办法继续了。对，其实我整个团里面，我觉得对火星印象最深刻，就是我觉得是星球里面应该是表现得最不好的一个，然后到后面会让我惊艳的。就是他们的前后差别非常大，他们的练习状况这个事情是让我觉得就是非常欣慰的。Next 会比较容易忘动作，对，但是他后面的表现我其实是越来越好的，我都蛮开心的。我觉得幻君他比其他的选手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魅力这个部分，因为他之前有参加过韩国的练习生的一些训练吧，他对于表演这一块的时候，他稍微比其他选手在好一点点。例如说我们在雕舞的时候，他会非常非常积极的，就是说不管他再累，他就是愿意把他跳到更好。他其实有很多过程中在练习的时候，其实他已经 center 的人就是整首歌都要跳，所以他已经累到不能再累的时候，有时候他已经快体力透支了，但他还是会愿意说要再录吗？好，我站起来。他有一些特质是真的很不错。我们在排大合舞的时候，当天我们原本要练那个摄影镜头，中间没来，就是 center 没来，所以就很尴尬。然后当下我就说，哎，今天为什么他没来？他说他刚刚车祸，所以这个是我印象很深刻的。再来的话，金星吧，其实金星表演力是相较其他星球来讲，他们最爱表演的，就是他们不怕镜头，所以他们很爱表演。但是我就会要求他们特别高。然后有几个表演的时候，其实他们是沮丧的，因为我的要求，他们可能我要叫他非常的帅、很酷，然后让他很 man， 所以在讲的时候，其实不能说快哭，但是声音是有点
就是哽咽的感觉，就是我要你更好，所以相信我，你不能出去被批评，你只能被我批评而已。加成他如果在中间的话，一定是吸引很多姐姐们很爱，因为他真的很可爱，他长得真的很棒。但是舞蹈能力的话，我觉得他跟幻君比起来就稍微差一点。那再来文婷，他其实舞蹈能力跟表演能力都不错，他也是紧追在幻君后面，但他差了一点点，就是稳定性。我对他很期待，但他有时候表现的时候不会如我的期待。对，就是他会有这样子起起伏伏，所以我觉得他是跟幻君差在这里。天王蟹小孩跳舞非常棒，但是呢，他的个性就是比较爱玩一点，所以有时候在排练的时候其实话很多。但是我觉得他跳舞真的很棒，我蛮喜欢的。但是如果他以这个主题曲来讲话，我觉得还是没有办法站到正中间的。相较可能跟文婷或是幻君比起来的话，木星这两团是进步最多的。第一个木星，我刚刚已经讲，他是八团里面舞蹈实力是最比较不好的。那他们的进步其实是最看最明显的，因为他们从完全不会跳舞到可以驾驭好他们自己的主题曲。木星的陈志廷，他有进入十六人里面，就是全部在八十人里面还可以进入十六人里面，其实是件非常难的事情。就是我觉得他是努力可以受到肯定的，对。而且他其实进入里面的时候完全没有被吃掉，就是完全不会因为身边环绕着最会跳舞的土星，他看起来更不会跳，不会，他其实有进步很多。火星我觉得普阳就跳得非常好，但是毕竟Mace 是主唱，那他很多位置的时候，其实 Mace 会出现的镜头会稍微多一点。那这个时候其实是走位的时候，对他来讲是件困难的事情，因为他非常 focus 歌词这件事情，又要 focus 舞蹈，然后还要想的我要做什么表情。他的进步让我觉得是最快的，对，也是最好的。Hello, Now News 今日新闻的朋友，大家好。每周日晚间10点到12点，在 Now News 即将播出《原子少年》哦。我们将在线上陪你一起观看《原子少年》，让我们在线上陪你观看节目，还有幕后独家明星大爆料。赶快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快来线上与我们互动哦！记得锁定 Now News YouTube 频道，我在线上等你哦。Hey!